最虔诚的听众牛早，现在是正觉之声空中报告节目时间。今仔日我是继续要来甲咱各位来讲解六祖坛经。六祖坛经在前面已经解说甲正文第66页，已经解说甲正文第66页。对头算倒来，就是已经解说甲第5节，就是解说甲非悟弟子，亦非正法。即嘛应该说来解说下面，下面就是但识自本心，见自本性，无动无静，无生无灭，无去无来，无是无非，无自无我，向拟定心灭，不会无意。今在逐你，令你见性。我灭度后，以此修行，如我在日。若为我教，唱我在世，亦无有益。后说其话，即摆呢，就是要来解说这个道理。在前面，六祖慧能大师将其讲了，就交代这个弟子，讲恁啊，爱好好将心该安住在佛法，好好来修行。我若离开世间啊，恁袂使哩参像一般世俗人安尼来哭啦，或者是来互人吊问啦，遐恁去穿迄款的孝服啦，这呢拢袂使哩。因为恁若是安尼做呢，就违背我的心，那你就是毋是我的弟子啦。你安尼去做呢，也就毋是正法。因为在正法中呢，应该是无对世间的这种的爱别离苦的感情啊。为什么师父若离开世间做徒弟会哭呢？这啊，就是世俗的感情。依照阿罗汉，因断见烦恼，若是佫进一步会当好断思烦恼啊，就会当好跳出这款的世俗的感情。跳出世俗的感情呢，当然啦，就别佫再悲伤，别佫再哭。慧能大师也希望伊的弟子个个呢会当安尼，所以说了就该讲但识自本心，见自本性。讲恁啊，我离开世间呢，拢无需要做啥物世俗迄类的仪式。恁只要呢，会当互来识自本心。识就是认识的意思，会当好认识自己的心，会当好见自本性，会当好来见到自己的本性，安尼就都好了。你若是会当好来识自本心，会当好见自本性，看下恁安尼伫遐伫咧大声哭啊，伫咧悲伤，伫咧做一寡闹嘅滚滚的这丧事啊，即款的呢，这拢无需要。在过去有一个禅师，伊真正用功修行，也做香灯师啦。有一天呢，伊将迄个佛前的琉璃灯火，迄灯芯甲伊摇较悬煞，安尼啪一下，伊就在迄所在就开悟。伊开悟了，因为开呢，讲了一首开悟偈，
这首开悟记就是讲，铁器顶来是好，力夹无名照破，花堂碰着圣经，几乎当面错过。伊记哩即句句，我在以前呢也捌讲过，不过在这个所在啊，也阁摕出来，互咱各位做参考。头一句铁器顶来是好，就是将一个迄咬的物件呢，将迄个灯火心安尼甲咬悬，咬悬呢，迄个火啊，随时啪一个就倒起来，就变成足大泡咯。第二句讲力夹无名照破，比如讲迄间厝，从过去以来呢，一直拢非常的黑暗。但是呢，遐尼正黑暗的一间厝啊，虽然是讲黑暗遐尼正紧，确实啊，火一个倒起来，遐个黑暗呢，随时拢无去啊。叫做讲力夹无名照破。这两句话虽然是约伊将迄个灯火心给咬起来，也火呢倒到真大泡，内底呢拢真光啦，拢无暗啦。虽然是咧讲迄个火，但事实上呢，就是咧讲伊的心的境界。铁器顶来是好，也就是伊提起了一段的智慧光明，将心中提起智慧照料之用。本来心是受到无明的熏习啊，一直黑暗，从无始劫以来啊，就颠倒迷惑，拢在黑暗中。但只要提起智慧来，将这个无明黑暗拢做即嘛呢，给去掉了。也就是过去的无耻，过去的无明啊，受到智慧给照料啊，拢做即嘛无去啊。安尼就是力夹无名照破。第三句讲花堂碰着圣经，花堂的意思呢，就是讲向内面要转来佛堂的所在，要转来这个佛堂的所在呢，去拄到一位圣经。圣经者就是已经明心见性，已经开悟出家人。但这位禅师所讲的圣经是咧指啥物呢？就是咧指本心，也就是遮所讲的实自本心，迄个本心。因为伊回光返照，会当好来认识自己的心，就等于讲伫外面倒转来，行倒转来，也去拄到一位圣经同款。几乎当面错过，讲险险呢，就当面袂记你啦，将会行过去啦。那意思就是讲，差一点仔就无法度好来识自本心，见自本性。所以，迄位香灯师呢，也可以讲已经是识自本心，见自本性。所以，本心本性是爱咱自己向内去回光返照，咱自己呢来去认识，咱自己呢来去亲近。六祖慧能大师就是教因遮的人必须自己爱来识自本心，爱来见自本性。也识自本心，见自本性，迄当时阵的情形又是如何呢？下面六祖慧能大师就讲啦，讲无动无静，无生无灭，无去无来，无是无非，无自无我。就是讲本心甲本性，这呢是一种的真理。这个真理乃是一种的截然不同的物件。所以呢，真理是无动也无静。这个动甲静，这是一种的对立的名词。先有动然后呢就有静。譬如讲，咱现在时伫咧念佛的人，
上起头，咱坐落要念佛，念珠摕咧，心呢真动。也互你念佛念有遐久诶时间啊，你诶梦想心慢慢呢无去啦，到尾呢心就静啦。这就是讲有动呢，就是有静。或者是本来你伫咧念佛心真静，却是受到外面诶环境甲伊吵落甲地下，心搁在动，搁在乱起来，那变成就是由静而动。也咱众生的本心、众生的本性，将来都无有动过，当然呢就无需要讲静。从过去无始以来，就是安然不动的物件，幻灭如是的真理。所以这个真理呢，是超越了动静的对态。一边讲无生无灭，本心甲本性啊是无生灭的，因为真理这毋是讲什么时阵才生出来，真理啊乃是法密如是，法密如是就是讲本来就是安尼，本来就是安尼，毋是什么时阵生出来。既然毋是什么时阵生出来，也就无有一个讲啥物时阵会灭去。若是咱世间法呢，一定啊有发生的时阵，也有灭亡的时阵。用咱人来讲就好，比如讲你今年是50岁，也那呢，你就是在50年前你出世咯。你若是长岁数会当食到100岁，安尼过50年后，你嘛无去啦。就变成有生灭。那对于食物、对花来甲伊看伊的生灭啦，搁较紧。伊记哩昨花才开出来，今仔日呢花已经谢去啊。一生一灭啦，就是啊在一日的中间。这个生灭更加搁在较紧的是啥物呢？就是咱的梦想心。咱的梦想心伫迄个所在生自异灭啦。比如讲，忽然间起一个动念，比如讲咱本来是住伫台中啦，安尼来做披露啦。你即马起一个心念，讲我要来去台北，要来去找阮查某囝佚佗。后壁佫一个心念起来，我要去高雄啊，我高雄要去找阮后生啊。你看。上起头讲要去台北找查某囝佚佗，迄个动念正起呢，后边另外一个动念讲要来去高雄，安尼要去台北，迄个动念呢就灭了。这是一个譬如咯。那咱心的迄个动念啊，可以讲生灭的速度啊非常的紧，毋过真如自性这个物件。法密如是，既然是无生，也就无灭。一边讲无去无来，因为是无动静、无生灭，当然呢，也就无去，也就无来。因为咱众生本具的佛性，就是伫遮所讲的自己的本心啦、自己的本性啦，真然是用空间讲起来。是充满了一切空间，一切空间呢，就只有这个理性，只有这个佛性而已。也整个的空间都互一个佛性给充满了，安尼变成呢就无有这个空间其他的这个空的所在，好互你伫遐伫咧震动，互你自由会当震动来震动去。所以当然呢，也就无去，也就无来。比如讲，咱人在一间室内，这间室内，譬如讲有10平啦，10平地。咱一个人的身躯所占的呢，是一丝仔囝尔。所以就是还佫有真正侪空间，你将厝的东边壁，行过西边壁。佫行去南边，佫行去北边，在这个室内，你自由运动啊，会当来运动去。
假如讲你即间厝若是缀你即个人拄啊好，安尼你人缀落啊就袂顶袂当，袂顶袂当，当然无法度走过来走过去咯。啊，伫遮所讲即个无去无来啊，就是因为真理的本体。咱遮所讲的本心本性，伊的体呢是行遍十方。既然是行遍十方呢，整个的十方啊，就是伊的理体，无留着其他的空间，所以呢就无去也无来。啊，这个有去来呢，应该是属于世间的物质，因为真理虽然是讲有这个理伫咧。但这呢，毋是世间的物质。既然毋是世间的物质啊，就是无迄个去或者来即款的相啊，互咱看到。再过来，这个真理呢，就是无是无非。是甲非，只也是一种的对态对立的。这项物件是对，该讲是；迄项物件该讲毋对，就变成非。真理。只是一个清净本然的理体，在这个清净本然的理体中啦，当然也无是也无非。咱世间人，比如讲某某人伊安尼是对，咱该讲是；也某某人毋对，该讲非。或者是偏偏一个人，伊开始所讲的迄几句话是对啦，咱就该讲是啦。他后边讲迄几句话呢，毋对起来，那变成该讲非啦。或者是某一项工课做了是对啦，就变成是。伊搁再做某一项工课做了错误毋对啦，变成非。有是有非啊，这原来是属于世间事。真理呢，这是超然于世间法的，所以呢就无是甲无非。一边讲无自不妄。这个自甲妄甲前面迄个起来啊，有小共款的意思伫咧。无自就是讲真理啦，也毋是讲自着在倒一个所在，也毋是讲这个真理呢会去倒一个所在，因为这是真理嘛。真理是无形无相的物件，哪里有一个自着的所在呢？比如讲，咱一块茶杯。该放在迄个桌仔顶，安尼这个茶杯就住在这个桌仔顶的所在咯。因为茶杯这是物质，这是一个物件，互咱看会到的物件。当然啦，就有住啦。咱即马住这个茶杯，该摕走啦，就往啦，摕去拔落去啦，咪个就讲往啦。也有住有往呢，也是一种世间法，因为真理啊，就是。超然的物质的，毋是世间的物质，所以就是无自无妄。六祖慧能大师的意思啊，就是讲恁啊，无需要悲伤，也无需要像一般世俗人来请孝福啦、孝啦、等等啦。你只要会当好认识自己的本性，会当好见到自己的本性，安尼就好啦。这个本心甲本性是啥物款的物件呢？乃是一种的无动无静、无生无灭、无去无来、无是无非、无自无妄。本性就是安尼。六祖慧能大师来甲因讲，这个本性的无动无静，乃至甲无自无妄啊。这目的也是要爱因遮的弟子呢。会当好看破，会当好了悟，会当好体会，莫为着六祖慧能大师要离开世间呢，来伫遐直悲伤。六祖慧能大师一定是证着本心，见着本性，所以六祖大师的本性应该是无动无静。虽然是讲有这个肉体的性别。但是本心已经是无动无静，虽然是有这个肉体的前别，但是呢，伊的本心嘛是无生无灭。所以伊虽然离开世间啦，
甲无离开世间完全是共款。在外表看起来，敢若常常讲六祖慧能大师去啦，但是呢，六祖慧能大师也无去也无来。敢若想讲已经有离开这个所在，搁另外去一个所在去，根本呢是无助无往。所以这几句话归纳起来，也会使你讲，恁必须爱体会我虽然是这个身躯离开世间，但是我的精神永远呢都留在世间。既然精神永远留在世间，永远都甲恁做伙，恁有啥物款的悲伤的所在呢？六祖慧能大师来讲这的话，也就是有包括这个意义伫咧。一边讲强你定心未不悔我意，今在逐你令你见性。讲强行恁大家的心未，就是讲内心未黑，对佛法的无了解，这就是内心的未黑啦。啊，就是讲强行恁啊，对我所讲的这个道理呢，恁袂当好去体会，袂当好去了解。也袂当好体会到我的心理，安尼叫做不悔我意。讲今在逐你，今在逐你就是讲现之时啊，我搁再啊来交代你，令你见性。使恁每一个人呢，拢会当好来见到你自己的本性。你看六祖慧能大师是如何的慈悲啊！在前面已经为着这弟子来讲为教啊，即马恐惊因袂当好体会，以为搁再进一步啊，要来甲叮咛，这就叫做保心啊深切。这个保心深切啊，就是等于讲一个阿婆啊，伊的心呢真好心，但是所讲这个阿婆啊，这个心呢，应该呢。就是伫指佛大慈大悲的心，因佛道大慈大悲的心啊，非常的亲切。六祖慧能大师呢，也是共款，所以才讲做强行的恁，袂当好体会我的意思。即嘛，搁再啊，来甲恁说明，来甲恁交代，希望恁啊，会当来见性。一边讲五灭道后，依此修行，如我在日，若为我教，唱我在世，亦无有益。五灭道后，就是讲我若灭道了后，我灭道了后，意就是讲我若离开世间了后啦，依此修行，恁啊会当好依着安尼来去修行。依着安怎修行呢？就是依着慧能大师所开示，在前面所开示，这道理来去修行，就如我在日。那呢啊，就参像讲我在世间的自己共款。因为我离开世间了，恁会当好照我所讲来去修，安尼就是啊，会当好来继续着我的精神，也等于讲。我的思想，我的精神呢，活在你的心中，所以呢，就参像我在世间共款。讲若为我教啊，唱我在世亦无有益。讲假如恁若是违背了我所教，就是讲袂当好依照我所教的咱来去修，那呢唱连我踮在这个世间啊，也无什么款的利益。目的就是要教恁，使恁个个会当依照我来去修行。但假如讲恁若是袂当好听我的话，袂当依照我所讲安尼来去修行，安尼我在世间有什么款的路用呢？在世间目的啊，就是爱会当好来教化恁。也在世间，既然教化恁，恁袂当好听，袂当照恁去行，安尼我在世间啊。也等于是无在世间共款。要我离开世间，恁每一个人呢，拢会记得讲啊，过去事是安怎样教咱的啊，我就照你来去修，照你来去做。要哪呢？唔免我在世间啦，
我无在世间，只是这个肉体无在世间，但是精神呢是在世间。只要有这个精神留在世间，安尼就可以了。这是六祖慧能大师对因这个弟子的交代。这个交代重要点啊，就是讲你要来学习佛法，唔通执着在讲我有在世间，或者是无在世间。这是第一问题。第二问题就是讲，恁若是会当依照我所甲恁教来去修行，安尼呢，恁才会当得到利益。那安尼啊，我无在世间啊，完全同款。第三就是讲，恁若是无要听我的话啊，上述是讲我在世间搁住100年嘛无路用，因为对恁无产生教化影响力。既然无产生感化影响力，那么留在世间是要创啥物呢？留在世间啊，变成无路用。所以才讲做作为无教，唱无在世，亦无有益。注意牵切听众，就请咱各位暂等1分钟，我就会继续来甲咱各位来讲解《六祖坛经》。